杨佑宁2020年宣布结婚，女儿也已经1岁多啦。因为疫情关系，等了好久，7月31号终于和老婆补办婚礼。在这个大喜之日，好友们纷纷来祝贺，宴客名单华丽到根本媲美三金红毯等级。我觉得跟佑佑在一起，应该会每天都很开心，因为他其实蛮幽默、蛮好笑的。然后他们两个常常很喜欢，就是有一些小斗嘴啊、小拌嘴。可是讲完之后，他永远都会回头再去称赞赞美老婆，然后让老婆就是哭笑不得。没有，不要这么客气啊！我觉得这个方式蛮聪明的，就是生存意识还蛮高的。其实我是很喜欢小孩啦，然后当然我觉得慢慢顺其自然，后面我觉得越多越好，只要我太太答应我都可以啦。就可以说一个球队，我考虑一下。什么篮球队？篮球队？那个橄榄球队，橄榄球队。觉得他心底很善良，对，就是有在交往的过程当中，很常看到就是他很善良的那一面，这样子。嗯，你呢？对，我呢？你还会反问啊？OK， 年轻貌美，当然还有就是善良。超答案。求婚仪式啊，有，当然，我觉得这部分还是必须的。然后我们回看那个影片的时候，他一直笑我说，我不到0.01秒就答应他了，这样。哦，对，因为我说你愿意，他愿意马上。小夫妻的互动真的是太可爱啦。